现在处理，派给你一个新的任务，去济慈医院。济慈医院，还是那个电台的案子？任务就是监控卢志平。啊？对于这个卢志平，你了解他多少？我了解啊，他从南京来浦江上了护士学校，后来进了济慈医院当了护士。他的履历表上。 写的是他就读于南京女子第二中学，可是经过我们的查证，并没有叫卢志平的这个人。他写的来浦江的时间是民国34年，也就是1945年，正好是日本帝国主义投降、国民党蒋介石接收浦江的时候。南京是军统和保密局的大本营。 关于济慈医院太平间发生的闹剧，很可能是国民党保密局的一次行动。我们之所以没有在第一时间去逮捕他，就是想知道他在这次行动当中到底扮演了什么角色。我叫卢志平，是住院部的护士。浦江解放了，我们年轻人都要积极向新政府靠拢，都是为了浦江人民的安全。 你们的意思是，他很有可能是特务。阿弟，我跟郭处长做了仔细的分析，认为他是特务的嫌疑很大，所以这次派你去，就是为了寻找证据。师傅，他是共青团员，他为解放军战士献过血，他还请我去做抓徐顺天的报告，他怎么就是特务了？特务最擅长的就是伪装。 宋先生，解放军同志被打伤了，现在需要输血。什么血型 ？A 型，我是 A 型，我来信。啊，我最怕见到死人，也最害怕提到太平间。这个可能也是我的一个小资产阶级思想，我还得要给你这个英雄好好学习改造呢。你的任务。 就是把他这层伪装给撕下来。他要是特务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可他不是特务，你们怎么就不相信我呢？特务非常的凶残，极其狡猾。卢志平，很可能是因为知道你是公安局的人，才刻意去接近你，并且利用你。那你是抓杀人犯受伤的呀？那你就是革命英雄，你太了不起了。我们大家都要向周阿弟同志学习。 学习他为了浦江人民敢于牺牲的精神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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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我喜欢他，特别是大侦探。周阿弟同志，你一定要争取做革命的大侦探。最关键的是，他利用你，证明了他不在现场，没有发报的时间。阿弟，志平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去厕所了。 志平，你干什么去了？你找我有事儿啊？刚才太平间闹鬼了！啊，对了，等一下，我忘了给一个病人送药了，你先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回来。乖。你的任务就是要找到他发报的证据。什么证据啊？发报用的电台。 还有开太平间门的钥匙，还有装作女鬼的假发。志平，你说你头发是谁的呀？你的头发也没这么长啊。有可能是我们同事小李的吧，他经常来我的房间玩。世界上本没有鬼，有的时候人比鬼更可怕。 现在形势非常复杂，敌人也很狡猾，他们是无孔不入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可不能因为错误判断，耽误了国家的大事。师傅，我知道了。郭处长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组织上相信你，能够出色的完成任务。是。
阿弟，你下去准备一下。好的，师傅。 段末，局里处理，现在挂着这几个大案。吴中奇一个人就破了两个，一个是他的朋友，告诉了徐顺天在什么地方；另外一个，就是他在东亚饭店现场抓住的。这两件事巧得让人有点不太相信，虽然。 刘忠旭在保密局当中已经没有什么作用，他迟早是会被抓住。但是这么快，多少有点让人意外。在破获这两个案子过程中，周阿弟再次充当了证人。 吴中奇找周阿弟，周阿弟让吴中奇帮他理工，吴中奇带着周阿弟在街上转了两天，后来是周阿弟请吴中奇吃老酒，发现了刘忠旭。这俩，这从技术角度上来讲，吴中奇破这两个案子，各个方面都是无懈可击呀。 也许是我太多疑了。对了，何爱卿的案子查得怎么样？何爱卿呢，是在民国34年犯了一次刑事案件，但是我在档案室里找不到他的卷宗。这有点奇怪。照理说，这个时候正好是国民党政府接手的时候，会不会是他们在撤离的时候把卷宗给销毁了？ 不会，国民党撤退的时候，只销毁了一些政治案件，他们对刑事案件没有兴趣销毁。但是不排除在战争时期被烧毁，或者是遗失的可能性。会不会在浦江饭店所属的公安分局的档案室里？好，那我再去查查。嗯，吴会上的年轻杀手查得怎么样？ 他是一个银行的小职员，叫严晓峰。抗战胜利以后，就留在银行工作。社会背景很简单，老家是重庆的。他从国民党军统大本营来，在日本投降，国民党政府接手之后，利用银行职员的身份隐藏自己，可惜线索又断了。拦住他！ 还有啊，这个写匿名信的人到底是谁？阿爹，我觉得你今天不太对啊。我怎么不对了？ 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志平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会不爱你呢？不爱你我还来看你啊？好，如果你爱我的话，你就过来抱抱我。阿弟，你这么长时间不来看我，是不是根本就不想我？我想你啊。 我最近工作太忙了，你说，你是不是怀疑我是特务？哪有你这么好看的特务啊，志平，你可不能胡思乱想啊，我还等着跟你结婚呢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难道你不想跟我结婚啊？阿弟，我太开心了，我们再干一杯吧。 阿弟，我们来跳舞吧，过来跳舞。
让我们一起忘掉怀疑，忘掉战争，忘掉特务，让我们好好享受爱，好吗？好。来，我们干杯。来。跳舞好吗？好啊。啊！志平，你喝醉了。扶我起来，我要喝酒，我要跳舞。你喝醉了。我没有。你说什么？我喝酒。哎，你扶我起来，我没喝多，没喝多。志平，我不会离开你的。志平，志平，那我先走了。志平。